很多人煎的鱼不是粘锅就是破皮，原来是方法不对。今天我来详细分享。10块钱买了一条比较大的扁鱼，从这个鱼籽可以看出来是一条母的扁鱼。回来以后呢，再次清理干净肚子里面的黑膜以及表面有可能残留的鱼鳞。这一步在它身上比较厚的地方间隔2厘米打上半厘米深的一字花刀。这一步的目的主要是让它更方便入味，然后用厨房纸尽量吸干表面的水分，这个非常重要。本节课程你不仅能学习到煎鱼的技巧，而且我还会分享红烧扁鱼的家常做法。五花肉切成丁备用，大蒜头要稍微多一点才香，从中间改刀一开为2，再来点生姜放一起。再看一下这个鱼也可以挂起来，表面把它水分晾干，非常的干爽，这样煎起来就不会粘锅啊。一定要把锅提前干烧预热，烧得越烫越好啊。然后往里面加入适量植物油，晃动锅子让油给它润满锅壁，然后往里面加入适量食用盐，这个非常重要。紧接着把擦干水分的扁鱼放入锅中，现在可以把火调小一点，刚下锅时先不要急着猛烈翻动它，可以旋转锅的位置让它受热均匀。当底部煎到定型金黄，并且与锅面分离的时候，可以晃动锅子给它滑动，然后用锅铲给它翻过来煎另一面。可以看到没有粘锅也没有破皮，证明这个方法比较实用。用同样方法把2面都煎到金黄，尽量煎得稍微老一点才香，然后暂时出锅备用。这个煎鱼的油比较腥就不要了。重新洗锅上火，锅热以后再次加入适量植物油，同样是晃动锅子让油润满锅壁。紧接着把准备好的五花肉丁塞入锅中，给它煸炒出油脂，炒出香味。放一点五花肉在里面也是做红烧鱼好吃的诀窍之一。生姜和大蒜颗粒可以倒进来一起给它煸炒出香味。能吃辣的可以往里面加入几颗干辣椒。紧接着把煎好的扁鱼下入锅中，先调入半勺白糖，适量老抽酱油，半汤勺米醋，再来半汤勺料酒。在没放水之前加入这几款调料，是让其产生焦化，达到挥发增香的去腥效果，这个非常重要。保持大火，用勺子不停往鱼身上浇汤汁，然后往里面加入长姜水，这个水能没过鱼表面就可以了。调入胡椒粉去腥，鸡精增加浓郁度，再来半汤勺蒸鱼豉油。没有蒸鱼豉油的也可以用生抽，然后加入一把香菜，再来点小葱，加盖给它炖煮10分钟。好了啊，然后可以调大火，把里面的汤汁收得浓稠一些，用筷子挑去里面的葱、香菜和干辣椒。前面我们煎鱼的时候放了盐，而且蒸鱼豉油也有咸味，所以刚才我们并没有放盐啊。把汤汁收到浓稠，让鱼更好的入味，也看起来更加油亮有光泽，就可以出锅装盘。以下是技术总结：第一，煎鱼之前鱼身上水分一定要擦干；第二，煎鱼的时候锅一定要烧到很烫才能放油，锅里要放一点盐，这才是煎鱼不粘锅的技巧。第三，想要红烧鱼做得好吃，要放一些五花肉在里面。